Hello， 腾讯时尚、腾讯视频的朋友们，你们好，我是吴磊。有点热，但是值得。然后秀非常的好看，整个氛围也非常的快乐。那个草垛很酷，感觉大家在一个非常自然的一个牧场里面看秀的感觉，环境舒适啊，就是稍微有点热。这季好好看，还是一如既往的低调简约，很年轻，很适合我，很有活力。尤其很喜欢几件外套，还有那双鞋，松松软软的鞋，看起来很舒服。亚麻材质的衣服感觉很漂亮，然后感觉穿在身上也很舒服。喜欢里面这件衣服，然后它这个领子非常有设计感。这件外套我也很喜欢，穿在身上感觉很温暖。开心轻松，非常意外，这次时差对我来说好像没什么感觉，可能是因为前段时间也在熬夜的关系。舒服，简约，自信。现在都穿衣自由了，不管是男生还是女生，所以说我觉得只要自信，你就是最棒最时尚。就是大家想办法吧，各凭本事。我一向都不是那么喜欢在城市里面的骑行，如果是去杰尼亚绿洲的话，我觉得那地方很适合骑行。计划是下次吧，下次等有机会，毕竟那个山也挺高的，爬上去应该挺累。装备的话可能会多带点水吧，感觉一路上会流很多汗。